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医生提醒，咳嗽痰多的人，这3种水果秋天尽量的少吃，湿气重又伤脾胃，小心越吃越伤。秋风一吹，很多人的肺就不好了，干咳、燥咳，反正是咳嗽起来了。风一吹就感冒，抵抗力跟不上，稍微的一动，胸闷气短就来了。嗓子里的痰总是吐也吐不干净，鼻炎换季后就没痊愈过。抛开季节、环境等外在的因素，秋天不恰当的饮食习惯更会伤肺生痰，让人抵抗力下降，出现了各种呼吸道的疾病。特别是在吃水果这一件事上，咳嗽痰多的人可不能那么随心所欲了。有些水果吃对了是生津润燥，吃错了则是生痰伤肺。秋天比吸烟还伤肺的10个行为，很多人每天都在做。爱喝凉水，总吹冷风，形寒饮冷则伤肺，经常是冷饮一吃进去，咳嗽随后就到了。操劳过度，经常生气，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，总是操心压力大的人，肺上多少都是有结节的。不爱动，总是久坐，身体气机循环不畅，最先影响的就是肺。熬夜，作息不规律，肺为阴脏，熬夜伤阴，容易让肺气不足，每次熬完夜，第二天都会感觉气上不来。这3种水果生津润肺，各有长处，但不是每个人都能吃。咳嗽痰多的人，秋天一定要注意了。肺为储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。秋天干燥，水果丰盈，清楚哪些水果适合自己，哪些不适合，对秋季养生来说就是一件很重要的事了。石榴，生津润燥，但却是极易伤肺的生痰之果，有痰却总是咳不出，可能就是与石榴有关。秋天的石榴鲜美诱人，多汁可口，你可能很难把自己的不舒服和石榴联系在一起。吃了石榴之后，有的人当天喉咙就会发炎了，有的人突然便秘了几天，有的人睡觉眼屎糊了眼，而有的人卡在嗓子里的痰更是咳不出来了。除了热性大，石榴最大的问题就是它的收敛之气太强了。收敛，一是不利于痰的化散，二是收敛会带来停滞，滞又生痰，一来二去，肺上的痰越堆越多。所以几乎所有的古籍在讲石榴的时候都提到了它的多食损肺。多食损肺伤齿，助火生痰，最不宜人。随息居饮食谱，多食伤肺伤牙而生痰，滇南本草。其之炼葛而成痰，损肺气，病人忌食。日用本草。不只是肺不好的人，但凡是身体有点堵的人，其实都经不起石榴的收敛。这些情况不适合吃石榴。有结节，息肉，比如肺结节。有痰咳不出，尤其不宜。石榴甘甜，吃多了容易滋生痰湿。便秘，便秘应通，不应收。石榴有收敛固涩的功效，常用于调理腹泻，那么便秘的时候就是最好不要吃了，否则有加重便秘的风险。有鼻炎，容易越吃越不通气。感冒痰多的时候不吃。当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痰多等生病的情况下，不建议吃石榴。梨，润肺化痰，但化不了你的痰。大多数人其实都用错了梨，错误的用法不由分说，一渴就吃梨。正确用法，先辨寒热，舌苔白的人不吃梨。只要满足了其中的一点，那么你的痰就是不能用梨来化的。不能用梨来化的痰。白色清水样的痰。
着凉流清鼻涕时候的痰；3. 舌苔白、舌头水滑的时候的痰；4. 持续时间长、吐不尽的痰。这些表现在中医里面归为寒，这时候吃里是寒上加寒，痰也会越来越多，咳嗽会越来越严重。现在的人脾胃虚寒偏多，而梨是清热的，寒凉伤脾，脾胃不好就会有源源不断的痰。用梨做食疗，往往是旧病不好又添新患，不仅不化痰，还容易损伤正气，从一个小小的痰尾巴变成了慢性的呼吸道的疾病。2. 这种偏寒的咳嗽，试试这2个小方法。1. 大蒜冰糖水，咳嗽多痰少，舌苔白。2. 陈皮甘草汤，痰多咳嗽少，舌苔白。3. 橘子，生津润肺，却也是一个生痰好手。痰湿重、脾胃差的人别吃。1. 痰湿重、脾胃差的人有这些表现： 1. 舌苔厚腻，不管是黄还是白。2. 爱出油，容易长痘痘。3. 大便粘稠，得用刷子才能够弄干净。4. 脸色本身就比较黄的人，这类人橘子越吃痰湿越多，气色越不好。随息居饮食谱里这样记载：多食生痰拒饮，风寒咳嗽以及有痰饮者勿食。2. 不只是痰湿重的人，其实不建议任何人吃太多的橘子，比如砂糖橘，吃多了会变成小黄人。在中医看来，这其实就是橘子湿重，短时间内把脾胃弄得十分的虚弱，气血供应不足，自然就黄了。橘子的好在它的皮，而橘子肉本身是容易生痰的。在中医里，橘子的吃法是这样的： 1. 陈皮煮粥，化痰止渴。 2. 火烧红橘，止渴散寒。 3. 橘皮姜茶，温中理气。 4. 橘肉泡水，化痰通络。这个秋天你咳嗽了吗？秋季降温来得快，身体一下子是接受不了的，在饮食和吃水果上便要注意一些。石榴、梨、橘子，一切美味的水果都不应该盲目的多吃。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：适合比好更重要。在饮食上如此，生活里也是同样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希望本期的视频内容能给您带来帮助。最后也非常感谢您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